跟着星星走就对了，他会带领我们找到救主诞生的地方。哎，大哥，星星停住了，救世主就诞生在这里了吧？应该就是要让耶稣成为我们生命中
吗？是啊，是啊，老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救主吧。那这会不会很难呢？No, 非常简单的，只要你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耶稣是我们的救主就行了。